闻全球报道，我是洪一慧。大家焦点要来看一个我们收到的最新消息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在刚刚宣布，国内新增两例确诊新冠肺炎的个案，其中一例呢已经在2月15号晚间因为败血，因为肺炎合并败血症死亡。死亡个案是白牌的计程车司机，那么第二例是第一例的男性家人，在昨天进行采检之后确诊，但目前没有症状。来听听指挥中心的最新说法。这是60余岁的男性，有 B 型肝炎及糖尿病的病史，无出国旅游史，亦非确诊病患之密切接触者。于1月27号出现咳嗽，2月3日因呼吸急促赴医院就医，诊断为肺炎。当日收治于负压加护病房治疗，个案于2月15日晚间因肺炎合并败血症死亡，其遗体经家属同意，将依法定传染病规定进行火化，并保留检体以供进一步检验。那第二例为第一例之51岁的男性家人，于昨日采检后确诊，目前个案无症状，收治于负压隔离病房。